看看东北老妈远嫁到海边的一个小渔村，每天过着赶海生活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我们渔村大对手拎着我的小蓝桶，跟着老妈来赶海啦！我今天拎个大白桶，看看能不能爆桶。那必须爆桶！走，开整！开整！哇，老妈上大货了！哎呀妈呀，真大呀！我差点没看着。再回去找找，快过来，这回真上大货了！你就搁那忽悠人！真的，你看看！哎呀妈呀，还真是大货！哎呦，哎呀，跑这来了！哎，我乖乖，看见大头了吗？胖头鱼头能不大吗？真的，开张了！开张了！来，上个猫眼螺。都这么大！哎呀我去，这老大嘴又骗子，呲！哎呦我天哪！呲没了。老妈，你看破网下面挂个赤雅红，让网子缠住了哈。快快，这得你来。来，我来。哎呦，哎呀，这真是到季节了哈，这赤甲红明显就多起来了哈。哇，这样往缠呢？缠住了！哎呀妈呀，不然早跑了不缠住。瞅瞅这大赤甲红，收你！这带紫罗真难晃啊！我用锹给你撬。你上一边去吧，上个锹你都给我撬弯了，你这个还要撬？你这个人不识好人心。你上一边去！看带紫罗一个。哇，终于上硬货了！好久不见的大海参，看。这个八爪鱼洞应该是真的了吧？看看在不在家。哎呦，哎，在家在家。来了！我天！哎呦，是个大八爪鱼！哇，这大头，看看这桃子头，这桃子头里面全是大米，我跟你说，也可能是墨水。看看这大长腿拎起来，收你！老妈，你看，哎呀妈呀，搁哪掏那么大八爪鱼呀？在上面那个泥坑里找个八爪鱼洞。现在八爪鱼多了，每年八爪鱼到4月份哈都上来产籽来了。你给我抻点海带，我好叠点。哎呀，断了，不成事儿，一手断。行，这样再叠上就行了。采八爪鱼了！哎呀，哎呀妈呀，粘上了，扯着点。好，这有个梭子蟹。这又让网给缠住了。呐，这个梭子蟹还不小呢哈。你慢点啊。没事，我戴手套呢，它钳不着我。看，瞅瞅梭子蟹，金疼。老妈，就是这皮皮虾，快给捏起来。小皮皮虾不许弹我皮皮虾一只，进去。妈妈，我快看看这是啥？哎呦哇，甲壳虫，躲这么隐蔽能看着了吗？像你似的，天天正呵呵的。哎呀，哎，看看它会收缩了。小鲍鱼，肉丝也是肉。镜头，这啥鱼啊？头怎么还干沙子下面去了呢？哎，这是插板子吧？是插板子鱼。闻闻臭没臭？哎呀，不行，太臭了，熏人。老妈，把锹给我。啥呀？这有个螃蟹，不知道是啥螃蟹。瞅这样像赤甲红。我也不知道。哇！哎呦，还真是个赤甲红啊，老妈。憨呐！我天哪！幸亏用锹啊，要这玩意夹一下，我跟你说，可要老命了。关键钳子太吓人了。哎呀，看看。好，进来。来，镜头。妈妈，看看这是啥？这不是刀背就是象拔蚌。这不明显是象拔蚌吗？那象拔蚌这地上哈是圆的，舌头会吐出点那个刀背哈这地方是偏尖的。好，哎呀，吃水了。看看是象拔蚌吧？真是厉害呀，老妈。你就学着点吧。好，老妈快看，沙光鱼。这是退潮，还没来得及走呢，这是。来，兄弟。哎呀，呦，跑，别跑。哦，来，兄弟。哎呀，溜滑的。我的个妈呀，叫你兄弟不乐意呀，这是。得了，跟我走吧，镜头待会儿。瞅这猫眼螺叫水给冲的。老妈，这个猫眼螺给我玩呗。行，给你玩。哎，我来。涮一涮啊，捏这啊。哎，它不呲水。再捏。没有多少水。行了，别呲了。没水这玩意儿。这个啊是个蛏子洞，看看这个季节的蛏子肥不肥，多撒点盐。好，就这么等着。哎，来了，出来了。还能出吗？它又缩进去了。哎，好了。哎呀，还可以啊，这蛏子这个季节。妈妈，这地上放个石闸蟹呢。哎呦，是个大货呀！哎，咋的了？拿螃蟹拿也拿前边的，拿在后边。我以为咋的了呢？我看你手不想要了。听老妈话，拿后面。哎呦，那这样行吗？天天跟个缺心眼似的。走，开铁笼去。走。暴龙了，暴龙了。
哎呦啊，这啥都有啊！沙光鱼、梭子蟹、皮皮虾。行了，别说了，到地下了啊！倒吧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这小蓝桶派上用场了吧，老妈？派上用场了，赶紧往里抓哈。哎呀，螃蟹。好，哎，这还有端呢，哇，这大鱼大，看看老妈。这个大哈。哎呦，快，赶紧搂。你搂吧，我没戴手套。来，我搂。别扎你手哈。小螃蟹。好，快拎到下一个龙头。走。妈妈，这龙比上龙还要多呀。看着比上龙多。多不少。来，哟，你起来点哈。还有鱼呢，老妈。那鱼多了。哎呀，还要不下来了呢。哎呀，别往你桶里装了。这种往我这里装哈。哎呀，哇，这沙光鱼。你先装鱼。鱼不扎手哈。好。看这龙鱼多哈。咦。哎呀，我这鱼滑呀。来，看看这个鱼，哎，老妈。钳住了，你说。哎呀妈呀，你这夹住了。这条怪大的。哎，好，今天大爆桶，走，撤退回家。走，撤退。老妈，今天咋还有鸡呢？今天整个东北菜，小鸡炖蘑菇，再来上一锅渔村特色清蒸海鲜，这菜行不？这也太行了！点火开整。好，开整。起锅烧油，倒入公鸡中的战斗机，料酒、酱油、蚝油、老抽。再蒸上一锅小海鲜，盖锅开炖。螃蟹好了，开锅。哎呦我去，老妈，你看这螃蟹腿都干飞飞了。你直接吃了吧。尝尝。好吃，都是肉。大腿里满满的肉。真香，这肉。小鸡炖的差不多了，放点粉条，放点蘑菇。好，小鸡炖蘑菇出锅喽。开饭了吗？开饭。来个皮皮虾。这皮皮虾这味儿贼辣辣的鲜。来，一夹一半。好。哎呀，哎呀，这螃蟹是真鲜呐！那肯定啊，都是肉，能不鲜吗？看，好吃啊，好吃。来，老妈，你最爱吃的大鸡爪，你也快吃。好。烂乎不？烂乎，好吃。这道菜还得东北人做，我跟你说。那你看看，这是东北的特色嘛。这是渔村的特色。来，老妈，为了今天的大爆桶，来干杯！哎呀，带劲儿！